吴京带小儿子举杠铃，谢楠救救孩子吧，他还不满一岁啊。吴京如今可算是一位人生赢家了，凭借《战狼二》以及《流浪地球》两部电影，让他成为了名副其实的票房大咖。如今的吴京不仅在事业上功成名就，而且在家庭方面也是让人羡慕不已。自从和谢楠结婚以后，他的事业也是蒸蒸日上，如今一家四口也是相当幸福。吴京和谢楠如今育有两个儿子，大儿子叫吴优，别名无所谓，小儿子叫吴律。不得不说，这小两口真会给孩子起名字，虽然很随便，但是很有寓意。吴京的小儿子如今已经差不多快一岁了，也是十分呆萌。前几吴京的老婆谢楠在社交平台上更新了一条关于小儿子的动态，还附上了一组照片，引起了很多网友们的关注。